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2月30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且要订阅华尔街电视频道。今天首先要为您关注到的是美国国家安全官员伯明针对中欧投资协议的表态。他表示，美国政党和美国政府的领导人对欧盟在美国新政府上任前夕着手制定的新的投资条约感到困惑并且震惊。布鲁塞尔和欧洲的官僚们无处可躲，我们不能再自欺欺人地认为北京即将尊重劳工权利，而他却可以继续在新疆建造数百万平方英尺的工厂用于强迫劳动。欧盟委员会不顾北京恶劣的侵犯人权行为，给予与北京合作，这已经摘掉了遮羞布。有一些欧洲官员和评论员喜欢声称，川普政府是跨大西洋更深入合作的障碍。现在大家都看清楚了，这并不是川普总统的问题，这是欧洲主要官员的问题。你们应该照照镜子，看看自己。当时，伯明是在各国对华政策议会上发的言，在场还有欧洲的其他官员。此前，欧盟在12月30日宣布与中国原则上达成全面投资协定，但是这样的一项协定因为侵害人权，没有实质承诺将批准禁止强迫劳动国际公约，没有正式签署前已经激起巨大的反对声浪。法国绿党负责人表示，巴黎已经放弃了法国的荣誉。他致函马克龙表示，只要中国对维吾尔族人实施暴力，欧洲就应该终止和中国的贸易谈判。当记者问及中国商务部的负责人时，他则说中国的有关法律明确禁止强迫劳动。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轮值国主席德国总理默克尔以及法国总统马克龙在今天与习近平举行视频会谈。欧洲在会后宣布原则上完成谈判，但是这只是第一步，欧中接下来需要就时间来商定最终内容，而且需要送欧洲议会表决同意。目前协定具体内容尚没有公布，但是欧盟不具名官员透露，中方对于市场开放、公平竞争和永续发展三点作出承诺，未来要开放欧商投资飞机制造、云端服务、电动汽车、金融以及医疗等行业，将是中国与第三国所签的最具野心的协定。欧洲议会近期通过决议，要求与中国的协议应该能够充分符合禁止强迫劳动有关国际公约的条款。法国外贸部则在12月23日表示，如果北京在新疆维吾尔族人强迫劳动问题上没有进展，巴黎就不会支持欧盟谈判达成的协议。30日视频会议后，欧洲理事会方面对此简短表示，中国做出了承诺，将致力批准劳工组织有关强迫劳动基本公约。外界认为，中国所谓承诺含糊不清，欧盟在未得到中国进一步改善更多承诺前急于签署，除了未来将很难再向中国施压外，更留下了欧洲人权价值观向商业妥协的形象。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美联社的独家报道，文章表示，在中国南方的山谷深处有这样一个矿井的入口，而那里曾经栖息着与这一次新冠病毒最接近的已知蝙蝠。这样的地区引起了浓厚的科学兴趣，因为这可能蕴藏着导致全球170多万人死亡的病毒起源线索。然而，对于科学家和记者来说，由于政治敏感性和保密性，这里却成了一个没有信息的黑洞。知情人士表示，最近一个来访的蝙蝠研究小组设法采集了样本，但是却被没收了。而冠状病毒方面的专家被勒令不得对媒体讲话。美联社记者团队在11月下旬被多辆汽车便衣警察尾随，他们封锁了道路和现场通道。自从第一例已知的人传人病毒1年多以来，美联社的调查显示，中国政府严格控制所有有关于病毒起源的研究，在钳制这些研究的同时，积极地推广病毒可能来自中国境外的阴谋论。美联社发现，政府正在向研究该病毒起源的科学家发放数十万美元的补助金。这些科学家来自中国南方，有些隶属于军方。但根据美联社获得的内部文件显示，政府正在监控他们的研究结果，并规定任何数据或者研究的发表都必须得到一个由中国国务院管理的新工作组的批准。这样的工作组又由习近平直接下令。这是政府内部罕见的泄密事件，几十页没有公布的文件证实了许多人长期以来的怀疑，也就是严打来自中国最高层。杜克大学的专家问道，他们到底发生了什么？他研究传染病从动物到人的传播。他说，也许数据不是结论性的，或者是他们出于某种政治原因压制了这些数据，我们并不知道。
美联社的独家调查基于对中外科学家和官员数十次采访，以及公开还有泄露的电子邮件、内部数据，以及中国国务院和中国疾控中心的文件。它揭示了政府的保密性，还有自上而下的控制模式。这种模式在整个疫情中显而易见。正如美联社之前所记录的那样，这种保密文化推迟了对疫情的预警，阻碍了与世卫组织的信息共享，并妨碍了早期测试。而熟悉中共卫生体系的科学家表示，同样的做法在敏感研究方面格外突出。一位经常与中国疾控中心合作的公卫专家表示，他们只选择他们可以信任的人，那些他们可以控制的人。军事团队还有其他团队正在努力工作，但是结果能不能公布，现在还不知道。这场流行病已经使得北京在全球舞台上声誉受损。中国领导人对任何表明他们在疫情传播中可能存在疏忽的调查结果都十分警惕。中国的科技部还有国家卫生委员会正在管理有关于病毒起源的研究。新型冠状病毒在世界许多地方被发现。中国外交部在回应记者时表示，科学家应该在全球范围内展开国际科学研究和合作。将病毒起源研究政治化方面，中国领导人远非孤立。在美国，川普总统也搁置了一个资助项目，以确定中国和东南亚的危险动物疾病，实际上切断了中国和美国科学家之间的联系，并且使得寻找病毒起源的工作变得复杂。而研究起源对于预防未来的大流行至关重要。虽然世卫组织的国际小组计划在1月份访问中国，调查是什么引发了这一场大流行，但是不管是成员还是调查议程，都必须得到中国政府的批准。公共卫生专家警告表示，中国拒绝让科学家进一步进入中国，已经危及了近20年来确定非典爆发源头那种全球合作。有专家表示，中美之间缺乏合作让人失望，美国科学家没有办法在中国工作则是毁灭性的。美联社获得的中国疾控中心内部数据显示，到1月10日和11日，研究人员对武汉几十个环境样本进行测序。为世卫组织提供建议的加拿大微生物学家给他的同事发了邮件，分享了他对于病毒来源于市场的担忧。而到1月下旬，中国国家媒体则宣布，其中33个环境样本的检测结果呈阳性。在提交给世卫组织的报告中表示，官员们说有11份标本与新冠病毒相似度超过99%，同时他们还告诉联合国卫生机构，有老鼠在市场上很常见，而大多数阳性样本集中在一个小贩买卖野生动物的区域。进入2月，病毒迅速蔓延，中国科学家发表了一系列有关于研究的论文，而随后两位科学家的论文在没有具体证据的情况下提出病毒可能是从武汉实验室泄露的，后来却被撤下。内部文件显示，国家很快开始要求中国所有关于冠状病毒的研究都要得到政府高层的批准。2月24日，疾控中心实验室的一份通知说，在习近平的重要指示下投入了新的出版审批流程。其他通知则命令疾控中心的工作人员不得与外部机构或者是个人分享有关病毒的数据、标本还有其他信息。在3月2日，习近平特别强调要对冠状病毒研究进行协调。而第二天，中国国务院将所有疫情相关信息发布组集中到一个特别小组。美联社获得的这一份标明不得公开的通知范围远比之前疾控中心的通知要广，适用于所有大学、公司和医疗机构。该命令表示，在习近平的指示下，任何研究交流和发表必须全国一盘棋，精心策划，宣传和舆论队伍则要引导发表。命令还警告说，擅自出版造成严重社会不良影响，要追究责任。有一位前中国疾控中心副主任表示，这个规定非常严格。他说，我认为这是政治性的，因为海外的人可能会发现他们的说法和中国官方说的相矛盾，所以现在我们可以说的一切都被控制住了。而在秘密命令之后，整个的研究论文就出现了极大的停滞。虽然在随后的几个月里，中国疾控中心的研究员回访了市场近20次，收集了2000份样本，但是对于这些样本所揭示的内容却没有任何公开资料。而5月25日，中国疾控中心的高府在接受采访时终于打破了沉默，他表示与环境样本不同，该市的动物样本没有检测出阳性。这样的消息让科学家们大吃一惊，他们甚至不知道中国官方曾经从动物身上采集样本。他还排除了市场作为病毒的可能来源，以及进一步的研究表明许多首批病例与他没有关系。
而由于市场被证明是一个死胡同，科学家们才把更多的注意力转向了在病毒可能的来源蝙蝠身上，截取病毒样本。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路透社的报道，在香港九龙郊区，梵蒂冈经营着一个非官方的外交使团，这是梵蒂冈在中国唯一的政治前哨。这个使团十分的低调，以至于它并没有被列入罗马天主教廷的正式名录，也没有被列入罗马天主教会在这座城市的牧师和财产名单。因为这个前哨站提供工作人员的两位助教与北京或香港政府没有正式的职位，他们也不进行官方工作，甚至不与香港官员会面。而现在随着中国政府根据新的港版国安法在香港消灭反对派的声音，该教会以及整个香港教会正面临着越来越大的压力。根据三位知情的天主教神职人员透露，五月份在该传教会工作的两位中国籍修女在回河北探亲期间被大陆当局逮捕。这两位40岁的修女被拘留了3个星期，然后在没有受到指控的情况下被释放。其中一位神职人员表示，他们被禁止离开大陆。同时，西方外交官表示，中国安全人员近几个月来加强了对该使团的监视。此前没有报道过这一些逮捕事件，但是这里以及梵蒂冈高层神职人员都认为，这是北京希望关闭传教士的另外一个信号。他们缺乏官方的地位，因为罗马教廷和中国还没有正式建立外交关系。虽然牧师有的时候会在大陆被捕，但是修女被捕的情况极端不寻常。有一位在大陆有长期接触的神职人员表明，一般情况下他们会被单独关押。香港教会的核心地带，当地大教区的领导层也感受到了压力。香港的高级神职人员告诉路透社，北京正试图扩大对教区的控制，部分是通过影响香港下一任主教的人选。自从上一任主教2年前去世以来，这个职位一直空缺。他们表示，北京正在寻求将与罗马教廷达成一项为期2年的协议应用于香港，而这样的协议赋予中国政府在大陆任命主教方面的重要发言权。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华尔街日报》的文章。文章表示，习近平有关于青少年爱国运动现在登上了新的高潮。毛泽东时代，中国用宣传海报来敦促年轻人创建伟大社会主义国家，而在1989年天安门广场抗议之后，共产党重新书写教科书，以宣传其官方历史版本，并引导年轻人远离西方思想。而现在中国又开始了另外一场对年轻人进行再教育的运动，这一场运动所传递的信息比几十年来任何一场爱国运动都更加公然。习近平的形象经常是宣传的核心，而且以北京过去尝试的任何类似活动都要更复杂更精致。社交媒体上的这类视频点击率经常高达数百万，而由共产党组织联合制作的一个热门视频系列中，有一集是穿着美国国旗的秃鹰与会说话的蟑螂密谋在香港制造混乱，而有一只可爱的中国兔子现身对抗蟑螂。北京某高校19岁的学生迷上了这一些动画片，他表示这些动画片将塑造下一代中国人的思维。他说他知道这些漫画是在共产党的支持下制作的，但是他表示大多数中国人认为这些漫画非常准确，比传统的新闻报道更容易理解。中国领导人一直努力鼓励爱国主义，在毛泽东时代，年轻人学习毛泽东思想和阶级斗争，唱革命歌曲。90年代初的课程改革中，开始传播中国在西方手中受到摧残、压迫的说法。然而，大约10年前对大学生的民意调查显示，许多人认为这些宣传是十分笨拙的，许多人自认持有自由主义或者是一些西方接受的政治观点。习近平的前任胡锦涛等对于过于强硬的推动宣传持谨慎态度，担心这可能会以破坏中国稳定的方式煽动民族主义。他们更加希望发展经济，并允许对西方的思想进行辩论。而在习近平的领导下，爱国主义教育变得更加刺耳，也更加广泛。专家表示，中国当局最近从香港青少年还有年轻人的政治活动中了解到，教化必须从年轻开始。习近平在2018年8月的一次会议上解释说，我们要抓住这个决定和形成青少年价值观的关键时期，引导他们，让他们扣好人生的第一粒纽扣。北京的雄心壮志在2019年11月中国国务院公布的文件中得到了阐述。文件表示，爱国主义是中国人最自然朴素的情感，我们要坚持从娃娃抓起，凝心聚力。这一份9000多字的文件包括指示政府和党政官员宣传以习近平思想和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内容的电影、课程以及各种新闻节目，呼吁当局利用青少年对网络游戏、动画还有短视频的兴趣，让爱国主义充满网络空间。
而这样的爱国活动根基可以追溯到2013年习近平上台后不久。那一年，党的领导人写了一份政策备忘录，也就是九号文件，其中警告了党所面临的七种威胁，包括西方公民社会还有新闻自由观念的兴起，并呼吁党员加强抵制外来思想渗透。2016年，政府任命了新的教育部长陈宝生，他推动了更多的爱国主义教学。陈宝生是一位资深党员，他的主要学术经历是培训党员干部的中共中央党校来担任副校长。陈宝生在那里任职的大部分时间，习近平是该校的校长。在当年的一次演讲中，他警告说，精通网络语言的敌对势力正试图颠覆中国的教育体系，削弱党的力量，传播错误思想，学生一旦接触就很容易上当受骗，相当于白布进了染缸。中国政府随即推翻了允许省级政府自行选择教科书的政策，并要求任何涉及国家主权、民族宗教学习材料都必须要经过当局的批准。中国政府还改写了教科书的章节，包括将中国在20世纪30年代和40年代与日本的战争延长了6年，以包括他所描述的日本早期的侵略行为，放大中国的心声。而高中生要学习一本新的政治书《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重点介绍习近平的成就。他的名字在一篇文章中至少出现46次，而提到毛泽东的次数只有16次。有专家表示，这样的努力是压制学校对于党的成就的辩论。如果学生采取了未经官方批准的立场，比如以负面的角度来描述政府对于疫情的处理，这些教师就会被要求给考试作文打低分。但是也有研究表明，至少有部分学生正在对这样的信息感到不满。山西大学的研究人员在9月发表了一项研究成果，说1998年出生后的中国青少年比他们之前的年轻人要更加爱国。他们引用了一项针对580多位青少年的在线调查，其中 90% 以上的青少年用幸运、满意等词汇来描述对他们在中国成长的感受。学者们认为，现在越是年轻人越觉得不像前几代人，认为中国是一个落后的国家，认为西方的价值观可以改变它，许多人梦想搬到西方去。而有教师表明，现在这样的情况在最小辈的年轻人中出现了很大的变化。当他问学生是否愿意移民到不同的国家时，只有一个学生表示愿意，而其他的人都说不愿意。好了，以上就是本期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的全部内容，希望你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